头放低啊！小心哦！来，小心头，小心头。这里。老街跟自行车步道，那主要骑水车到香山这一段，看等一下想不想去骑脚踏车。那第二站到玄光寺就做美阿婆茶叶蛋，之后再回来。左边会看到的那边有一个黄色的这个凉亭，那就是我们的早期这个蒋介石，还有这个宋美龄在那边的欣赏整个日月潭。这步道很漂亮。所以这个小岛呢只有8个人可以上去，当然就是少主的一个酋长，还有这个7个比较技师的。每年的中秋节都会到小岛这边有一只白色的鹿。在那里有没有看见白色的鹿？有没有看见白色的鹿？有没有？那就是少族人的引路山神带领的周族人呢才发现的这个日月潭。然后岛上呢最大棵的树呢就是茄冬树，少族人做祭典的一个神树。船的旁边可以站没关系，哎。谢谢你。好，谢谢。好了。
所以呢，它通常呢是书法绘画家最常喜欢用的纸张哦。好。带戏就是模仿人的动作。啊，你看现在来了，姐姐帮忙还是爸爸帮忙？姐姐帮忙，帮一下，大力，大力，姐姐她去，好，OK，好，那你不用，你再听好。到3哦，会变成狮子哦。狮子是1、2、3，好。